雷神为什么不让美队使用暴风战斧呢？有人说他是有了新欢就忘了旧爱，也有人说是美队不配。但其实我们都知道，当初雷神在打造暴风战斧时就说过，这把斧头的威力仅仅只有他才能发挥出来。换句话说，就是新爵士菜鸡。而虽然美队能拿起小锤锤，但那也只是因为他足够正义善良。因此，简单点来说，拿起雷锤的美队相当于获得了100级神器的加持，所以他能勉强与灭霸打个5-5开不落下风。而暴风战斧的定位是能量增幅器，给雷神这样天生强大的使用者，就会大幅度增强其神力，也就是遇强则强。这也是为什么他能在复联3里一斧就将灭霸砍成重伤。因此，就算给美队使用暴风战斧，他发挥的作用甚至还不如那面震惊盾大。